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日前在北京举行，指出明年宏观政策要保持连续性、稳定性、可持续性，要继续实施积极的财政政策和稳健的货币政策，保持对经济恢复的必要支持力度。政策操作上要更加精准有效，不急转弯，把握好政策时到效。会议确定明年要找好八大重点任务，一是强化国家战略科技力量，确定科技创新方向和重点，着力解决制约国家发展和安全的重大难题；二是增强产业链供应链自主可控能力，统筹推进补齐短板和锻造长板，针对产业薄弱环节实施好关键核心技术攻关工程；三是坚持扩大内需这个战略基点，必须在合理引导消费、储蓄、投资等方面进行有效制度安排。扩大消费最根本的是促进就业，要把扩大消费同改善人民生活质量结合起来，有序取消一些行政性限制消费购买的规定，充分挖掘远乡消费潜力，大力发展数码经济，加大新型基础设施投资力度。四是全面推进改革开放，完善宏观经济治理，加强国际宏观政策协调，放宽市场准入，促进公平竞争，保护知识产权，营造市场化、法治化、国际化营商环境，健全金融机构治理，促进资本市场健康发展，提高上市公司质量，打击各种逃废债行为。五是解决好种子和耕地问题，加强种质资源保护和利用，加强种子库建设。六是强化反垄断和防止资本无序扩张。反垄断、反不正当竞争，国家支持平台企业创新发展，增强国际竞争力，支持公有制经济和非公有制经济共同发展。同时要依法规范发展，健全数码规则，要完善平台企业垄断认定、数据收集使用管理、消费者权益保护等方面的法律规范。要加强规制，提升监管能力，坚决反对垄断和不正当竞争行为。金融创新必须在审慎监管的前提下进行。七是解决好大城市住房突出问题，坚持房子是用来住的，不是用来炒的定位，因地制宜，多策并举，促进房地产市场平稳健康发展。八是做好碳达峰、碳中和工作，二氧化碳排放力争2030年前达到峰值，力争2060年前实现碳中和。市场特别关注针对房地产、科网巨头及再生能源行业的政策调整，预料对板块走势有明显影响，特别是对反垄断的地方着墨颇多。中央对加强科网行业监管已下定决心，清晰政策出台前，预料龙头科网股表现难有突破，长线投资者需密切关注。